天黑前你总能把爱仿佛天亮不打不打我看看封锁你的幽暗少年给想听，我是对来冲，干啥呢？试着爱一个人，我试着爱两个人，我试着爱十个人，我猜想你会与我同行。三年跳跳为我等夜空，你公鸡公鸡跳跳为我等你跳，你跳你跳跳跳爱的海，太海鸡公鸡爱的七色明媚，心中走数片放一扎烟，报复 V U game。第一幕变爱是娘你三那给黑三会给黑四给黑洞给黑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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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立足喊了马萨掉个黑喊喊听听听听好随风色云来烟中书行黑三分四间
看起来就像心给大字天水三度天给偏大人生的路有几多长啊？人生的路有多长啊？天天啊，咪咪吧，慢慢走，慢慢走。祝福大家人生的路拥有音乐，拥有创作的能量，走得更远，走得更慢，走得更了更享受，越来越的享受。什么感觉？众山故里，哈哈哈哈哈！什么什么？嗨，是各位啊，各位朋友，啊，客家传统的小调，就是改编我们客家传统的小调，叫做《碰布》。
好好。天空里，情色色色，比上比下，不必要冒流言外。什么太感谢谁？哇，你也起给做房什么？怎么样啊？这哇，真给非常的，我觉得全民乐队的歌曲啊，真给出在后狗去后堂赢了。我觉得聆听现场的时候，仿佛带领大家进入一种沉浸式的剧场，看一场秀的感觉，是不是可以再次热情的掌声来送给全民乐队？你多少荣幸，一个烟草与德国后朋友。有些小朋友们可能对于我们的编制啊，还有我们的老师们没有那么熟悉，是不是可以请雨超来老太家修给一下欣赏？还要得给大银档凤冠，第一单簧管，这是这乐器很特别。高成义，高成义阿哥，高哥很帮忙，叫他阿哥啊，哦、阿哥阿哥哥哥，我以为是他的错哈，原来是哥哥的意思。阿哥那就是客家话哥哥的意思。没错，高成印高高低音单簧管的客语听起来也很有韵律感。对，带音单簧管其实有点不好发，大家可以试试看。带音单簧管，哎，不好发，我是客家人，我觉得有点难发。哎，好厉害哦！哎，我可不可以征求一个朋友，念的不标准，没关系，一样送海报，好不好？只是会被笑而已，不要被笑，不会不会。我们征求一个朋友来带音单簧管，为我们发音一下。真的，真是很不容易哦。我觉得，刚那次快挑战一下，有礼物对不对？有，我们的限定海报哦，有没有？来挑战一下。你一定可以，对我没关系。我希望这同时，今天我们除了欣赏音乐之外，也带几句客家话回去，带几句客家话在一起。单音单凤冠，哇，又厉害嘞！这个等后堂一些，这个进后堂。好，什么阿伯的低音单簧，再下来夹夹来讲一下。